了奔。虎年春节要到了，搞点虎年的气氛，春节的氛围。第一步干什么呢？买衣服。你要买个火皮盆吗？先网上查查。这个品牌专门做未来火锅，这还挺好看的，3000多，也一般，够热闹的。黑色。哎，老婆还这，这像穿了大学生似的，你挺小孩似的，初中生，挺帅的，挺萌的吧？中国人呀，就是春节就得红色。哪个好看？是挺喜庆的。迎接虎年春节第二步，家里边也要布置一下。哦，他才想要，给买 Q 米，这个太可爱了。这些有中国风格的小老虎，虎爷虎妞送给评论区的网友，我们的祝福送给大家。这个不能送，这个是 Kiyomi 的。我这个衣服啊，是不是结束也可以送给网友？你这穿过了旧了，吊牌还没摘呢。足球界管这个叫落场更有意义。罗纳尔多的那个落场都开到几十万了，那是罗纳尔多呀。我这个也得有几十块吧。春节的衣服也有了，装饰也有了，下一步干什么？吃好吃的，学做一道中国菜，跟虎有关的虎西菜。虎皮蛋，先煮鸡蛋，准备材料：辣椒、蒜、生姜。爆皮儿，滚一滚，为了入味儿，稍微切一点皮，滚一滚。这个虎系菜最大的特点就是有虎皮感，上面皱皱巴巴的那种效果也要做出来。你老说那些理由，那你做呀。我还跟提欧米玩去了。提欧米玩小老虎，小老虎来了。提欧米喜欢小老虎吗？够老虎了吧，挺焦黄的。那样那虎让你，这什么歌啊？ Tiger。 那样那虎让你，就会一句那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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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先把这个油，它不会爆炸吧？不会爆炸，这碗就是装油的，怎么会爆炸？两个啊，没事吧？气死我了。再搁点油，材料搁进去。看着这个已经很香了，鸡蛋进去了，挺有光泽。现在搁啤酒，一点点水，煮一会儿，20分钟。搁一点生抽，一点点老抽。春节年夜饭的时候可以给家人露一手，看着不错吧？哦，那怎么？尝尝吧。我也好期待呀，第一次做。太入味了，咸香可口，特别下饭。春节一般中国人都干啥呀？包饺子，贴春联，给亲戚拜年。中国拜年的时候总爱说什么春节快乐，万事如意这样子的，但是我有点不习惯，就说什么恭喜发财呀这种。你听谁说的？就那个歌吗？恭喜你发财，特别流行，就春节的时候一般都有这个歌。春节老去超市是不是？财神来敲我家门。过去人穷，所以呢就想过上更好的生活。新的一年呀，多赚点钱呀，算是一句客套话吧。在哪上班啊，在哪工作呀，不问你在哪赚钱，问你在哪发财呀。南方人一般爱说这种东西，广东香港的网友可以说一说。还有买那个财神花。嗯，那不能说买。为啥？那个叫请一个财神供在家里。那咱家呢？为啥没有？咱们家有你在，财神来了也镇不住。今天买个包，明天买个鞋，财神爷看了无语，招财猫看了流泪。什么说话的？人呀，缺什么就愿意祝福什么。那我祝福什么呀？新的一年祝你弹幕告诉他答案。哼。那韩国人春节一般干什么？除夕其实不是很重要，春节当天很重要。除夕的时候呢，一般准备吃的。为什么呢？是大年初一的时候凌晨起来做那个鸡丝。鸡丝？鸡丝？那个鸡丝面？不是，
七啥？祭祖。祭祖。祭祖。这么严肃一个事儿。祭祀，差不多七点的时候吃早饭，年糕汤。为什么吃年糕汤呢？就是那个年糕啊，长得特别圆，特别圆。确实是一个祝福多赚钱的意思，不会口头上说。中国人、韩国人这些年俗上不是一样，都是祝别人多发财，只不过你们不好意思说出来，就用年糕代表。那我就说投币投币投币啊，人家不是，哎，你看有年糕，特别圆。年糕汤还有另一个意思，就是白色嘛，纯白。今年是没什么事儿，干干净净的，祝平安的意思。像中国有那种无事牌，哎，一个玉，什么什么都没有，平安无事就是福。吃完了吧，就是拜年收钱的。是这么个事儿，没必要说这么直白吗？去亲戚家拜年，因为三十除夕是家人团聚，初一初二初三就要去串串亲戚，包括可以去收压岁钱。对，到什么时候一直会给你？结婚之前都会给的。最开始跟你结婚我是拒绝的。差不多差不多啊，去亲戚家拜年，然后聊聊天。那一般聊啥呢？亚洲文化都差不多。高中生了，那就考多少分啦？工作之后问挣多少钱呀？对呀、啊，准备上什么大学啦？有没有对象啊？结婚没有啊？什么时候要孩子呀？哎，这不是人生三件大事吗？学业、事业、兴趣。串门回来就玩游戏。玩游戏。大人的话一般那个打牌，中国很多大人打麻将，我们是苦思懂，像小朋友这样子的一个传统的游戏，韩国的是云努力。 OK 么都是地基。韩国去年特别流行了一个跟虎有关的歌，开心的日子，我给大家展示一下歌舞，祝大家虎年春节快乐，新的一年如虎添翼，生龙活虎。님깊은골로대한짐생이내렸다한발이넘고위에머리흔들며저